各位好，现在要示范的是 GSP9300 频谱分析的存量网路分析功能。存量网路分析功能需要搭配追踪产生器的选配才能使用。在未做存量网路分析测试前，用户需要做正规化，以排除衰减器、SMA RF cable 及转接头的影响。下次方式：首先连接 10dB 衰减器、SMA 转接头与追踪产生器的输出端，再连接 SMA 转接头与 GSP9300 的 RF 输入端，再利用 SMA RF cable 把两端连接在一起。一气操作，首先按下 Frequency 键，选择 F2 Start Frequency， 按下500MHz 来设定起始频率为 500MHz， 按下 F3 Stop Frequency， 输入1000MHz 来设定终止频率为 1000MHz， 再选择 Bandwidth Average， 按下 F1 切换至手动模式，再输入 30kHz， 接着按下 Option Control， 再选择 F1 Tracking Generator， 按两次来启动追踪产生器，接着按下 F2 TG Level， 并输入20-dBm 来设定输出功率为-20dBm， 接着按下 F6 Normalize， 选择 F3 Reference Position， 并输入5，让测试轨迹显示在第五格的中间位置，接着按下 F1 来执行 Normalization。 在完成 Normalization 之后呢，把 SMA RF Cable 拆开，移除转接头，并且接上低杂讯放大器的元件，做存量网路分析测试。接着开启电源供应器，并按下 Output， 此存量网路分析测试的结果会出现从 500MHz 到 1000MHz 低杂讯放大器增益，接着按下 Peak Search， 搜寻最大增益的频率点。以上是 GSP9300 存量网路分析测量的介绍，感谢您的收看。